大家好，我是萨姐。今天我们来做一款飓风蛋糕卷，做法和我之前的长颈鹿蛋糕卷类似，最后造型的时候稍微做了一点变化，口感湿润绵软，味道清淡不腻，真的是百吃不厌。准备4个大号的鸡蛋，带壳大约65克左右，蛋黄和蛋白分离。蛋黄里倒入牛奶，搅拌均匀，再倒入植物油，不断搅拌2到3分钟，充分的乳化。每一次我都会提到乳化这个概念，蛋糕是否能足够的爬升和充分的乳化是密不可分的。一般充分乳化的蛋糕糊做出的蛋糕都是满模的状态。分2次倒入过筛的低筋面粉，不要用力的搅拌，用 Z 字的方法将面粉和蛋黄糊混合，直到见不到干粉。这时的蛋黄糊是很顺滑的流动状态。飓风蛋糕卷的飓风部分是用可可糊来做的，所以需要先把可可粉加入热水融化搅匀，取1/3的蛋黄糊和可可糊混合，剩下的2/3还是原味。可以先把烤箱预热至160度，在蛋白里倒入少量的柠檬汁，能让蛋白霜的打发更稳定。也可以用白醋和塔塔粉来代替。先中高速打发，直到蛋白出现粗泡，加入1/3的细砂糖，继续中高速打发，直到开始出现细泡，再加入1/3的细砂糖，改成中速，直到提起搅拌头出现很大很软的弯钩状，加入剩余的细砂糖，改成低速打发。这时的蛋白霜开始出现明显的纹路，呈小弯钩状就说明是湿性发泡的状态。如果蛋白霜是直立的状态，就说明已经打发过了，这样做出来的蛋糕卷开裂的几率也会比较大。取少量的蛋白霜，分别加入原味的蛋黄糊和可可的蛋黄糊里，用翻拌的方法由下至上的翻搅。等2个碗里都见不到白色的蛋白霜了，取1/3的蛋白霜倒入可可糊里，翻拌均匀。原味的就直接倒入剩余的蛋白霜大盆里，用同样的方法继续搅拌，直到完全见不到蛋白霜。准备好28厘米的方形烤盘，垫上油布，用油布可以让底部更加的平整。先倒入原味的蛋糕糊，表面用刮刀抹平，然后将可可糊均匀地倒在表面，用刮刀轻轻地刮平。注意一定要非常的轻柔，否则很容易混糊，出来的效果就不好看了。找一个和手指差不多粗细的工具，或者直接用手指插入蛋糕糊底部进行 S 型划圈。从一端到另一端不要断开，直到滑到模具的右下角，转动模具90度，不离开蛋糕糊，继续进行 S 型划圈。划完后可以很清晰地看到留下的痕迹。轻震几下，去除蛋糕糊里的小气泡，放入烤箱的中层160度先烤22分钟，然后调至170度继续烤5分钟。出炉后放在冷却架上，放凉4到5分钟之后，拿一张油纸放在表面翻面，揭去油布，可以看到明显的纹路和细腻的蛋糕组织。因为今天我们要把底部作为表面来卷，所以再拿一张大的油纸放在表面，快速翻面。
最终的纹路是纵向的，所以卷的时候也要顺着这个纹路平行的方向卷起，才能出现聚分的效果。奶油里加入 5% 的糖粉，打发至偏硬性的程度就行了。蛋糕片摸上去和手温差不多了，就可以开始抹奶油了。为了方便卷起的时候不开裂，可以用小刮刀刮浅浅的几刀，先卷出印痕，然后抹上一层奶油，两侧一会儿要切边，所以不用抹太多的奶油。卷的时候要十分的轻柔。卷起后，借助擀面杖，一边将油脂往外拉，擀面杖向蛋糕的方向压紧。放入冰箱里冷藏1个小时左右。先切去头尾，切的时候刀最好用温热的毛巾擦一下，一刀切下，这样切出来的切面最漂亮。混合了原味和可可味的蛋糕，松软湿润，加上好看的聚分造型，小朋友是超喜欢的。我是萨姐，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别忘了点赞和订阅，有问题也可留言给我。其他视频请进入萨姐的南腔北调观看，我们下集再见。